我请教一下戴医师，戴医师哦，你基本上对于台湾新增的案例当中，39号跟43号，他们在插花班里头的这个活动都会感染，你也觉得是这个很麻烦的事情嘛？就是我们刚刚那个林医师跟我们讲说，其实我们当然是希望聚会当小型一点，时间不要太长。但这种插花应该一般当那种简单的插花课也是1个小时吧，说很长嘛，好像还好。距离插花应该是你就我对面的位置而已。其实，在这种距离好像也有一点轻微的距离，又在用你的花花草草，结果这样还是会传染到。所以其实慢慢的，我们可以告诉我们这一例，其实一些症状的坐在那里，他可能周遭的人会很多个，不是每个都查得到，因为有些人没症状，你没去筛检，但是有些人可能又已经散出去了。所以我是比较认为说，依照这2个案例，我们应该把个人的自我防护再更拉得更高，因为你现在唯一的方法就是我保护好。拉到什么程度？我觉得现在就是第一个就是洗手的部分要更加，你可能真的是摸完哪里。公共场所，像我这边可能今天录影完，我可能出去我就会洗个手，或是到哪里去，我上高铁、下高铁我就先洗手再回家，诸如此类的，可能你要把你的。真的，我觉得我这一生当中没有像最近那么常洗手。对，而洗手次数拉得更高，然后像我们在医院工作里面，现在基本上就是我看完一个病人，我就洗1次手，因为我没有办法确定他摸的那个地方我会不会碰到，因为我们都他坐在我旁边嘛。那当然还有刚刚李P讲的这种咳嗽的病人，我们到底要不要怎么去评估？我说实在的，以我胸腔科医师立场来讲。难度有点高，但是大家比较可以简单的区分是，我会问一下之前如果这个病人他以前好几年或者很长一段时间，就是每到这个冬天就是咳嗽，或者说他有明显的胃食道逆流的症状，这种我就比较不会担心，我就会说应该他的咳嗽不是来自于这种感冒型的，但是如果他是最近开始的，明显的就是这1、2个礼拜开始有这种症状了，我们去警觉性就要拉得更高。那到底还要不要考虑所有的旅游史啊、国外史？我觉得慢慢的我们可能要放开了。现在像我们有些医院是已经，他只要确定有看到肺炎，基本上就会考虑通报。他问不出，就是一个很明显的，只单纯一个社区性肺炎，也问不出什么特别的旅游史什么的，就可以怪怪的，就会通报他。那如何确诊肺炎？还是回到 X 光吗 ？X 光片，所以现在变成 X 光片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 tool。但是到底我们这样能不能筛到全部的病人？我想还是很难，因为刚刚像李 P 讲了，的确很多人会有很早期的经论的变化，但是 X 光片对我们胸腔科医师来讲，很轻微的变化，有时候很难看得出来。对，那我们以目前的现行状况下，我们也不可能去每个都做电脑断层。所以我有时候真的还是只能回头去请那个用，其实有点半猜啦。所以变成说，肺炎的病人可能就一定要做。那些所谓的咳得很严重，你又觉得以前好像也没有这些相关症状，就只有现在有这一段时间的咳嗽，那可能都要拉高警觉性。所以我认为那一个澳籍的音乐家在那时候他去诊所看的时候，如果他的医师可能应该要更谨慎。依照这个案例会让我更谨慎，这种病人也会有，所以表示说，可能我们最近看到这些所谓的感冒的病人，你都要很小心的说，他是不是真的有传染到澳籍他其实是有国外旅游史嘛，国外来的嘛，所以在目前来讲是我们还是有一点要更紧张一点，要医疗对这个部分要放得更高，所以我们很多诊所医师就开始讲说，那现在到底几乎所有病人都不用看一来就咳嗽最近的3、5天，还会就会做一下筛检。但是这个目前这种现况好像真的是会拉到一个比较高的层级，大家要多注意一点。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重要。